这一次你说的哈，这个美中的领导人视讯通话，美方再一次啊警告中共，如果向俄罗斯提供实质支持的话，会有严重后果。你注意，他这个是公开警告中共。以前美国人跟中共讲话的时候，不是怕惹他吗？对不对？以前对中共不是很客气吗？有川普之前，不是，对啊，不止川普啊，川普其实也没有，也出，有时候也还是会，刚开始还客客气气，有时候也还是会稍微给他顾面子啊。公然啊，以总统这个级别公然对习近平啊发出正面发出警告，这也很罕见啊。以前通话是谈话题，大家来瞧一瞧，稍微要不要利益交换一下？重话让幕僚说就好。这一次是领导人对领导人的视讯会议，然后说警告中共，对不对？中共什么时候被警告？你想想看，这个好。现在再第二个问题，这一次的视讯会谈是要谈台湾问题的吗？应该不是啊，其实也谈了啦，但应该是重互相重申立场。这一次的视讯会议是要谈台湾问题的吗？本身不是为了乌克兰嘛？毫无疑问，他是在谈乌克兰，说你不可以援助俄罗斯啊、等等这样嘛。他谈乌克兰问题嘛，谈俄国问题嘛，怎么会去谈台湾？所以这个所谓拜登嘴巴讲出来的“四不好一个无意”这个说法，是果然新闻来源是中方的新华社。不过当然了，拜登也有强调说，这个对于这个有关切这个就是中共对台湾的相关的胁迫了。不过这重点是这个会谈的主题是，对，主题是乌克兰跟这个俄国啊、然后要中共不要扮演共患帮凶哈、就是没有直接这样讲而已，你不可以实质支持他，怎么会扯到台湾，对不对？所以这是什么意思？而且这个消息这种话的来源还是中共这边嘛，不是美国这边嘛，所以呢，我估计哈。中共准备对美国让步，所以要在姿态上摆出强硬，表示我的让步并不是屈服，不是伤权辱国。你知道那个要让步之前一定要耍硬耍狠嘛，摔杯子摔杯子，然后摔眼镜，对不对？表示你这个让步哈、并不是害怕哈、还是并不是被威胁到的。如果我要让步的话，我可能要先这样。所以你觉得他立场可能想要急转弯，然后要跟国内的这个交代？对。就是说他这个是对内交代，这第一个啊，就是准备做让步的，答应美国的某啊，至少某些地方答应美国的要求啊。然后呢，对内的话他可以说，你看嘛，言下之意说，你看美国有对我们让步嘛，啊，我们没有这个撤退什么的立场嘛，没有嘛。你看美国在台湾，好像说你要我在俄国这边帮你忙的话，那你是不是在台湾那边要让一点的，哪怕是嘴巴上口气上门面上让一点，因为美国在台湾问题上从来就是那个基本立场，叫做三个公报，一个台湾关系法，再加上所谓六项保证，这个就是美国的官方既定立场。然后美国以前讲过的是美国不支持台独，然后中共把它讲成美国反对台独。好，美国的官方表述的确有说过不支持，这讲几十年了嘛？对，美国不支持台独。然后当然这个东西我们还可以做另外的其他的解释，另类解读了，就像我记得我曾经在这个节目上说过，说不定美国关起门来，他们的解读是什么？美国不支持台湾从美国的实质控制中独立出去啊，所以当然不支持台独哈。但是呢，这个不支持台独，在美国的那个立场来讲，他又说这个不违背一个中国政策嘛哈，政策是美国的政策嘛，美国怎么去诠释是在美国这边不是中共讲的那个一个中国原则嘛哈。好，所以美国的对台湾的立场其实都没有改变哈的啊，而且。基本立场没有改变，但是实质交往上不断提升，切香肠。因为美国的立场一向就是对台湾的主权不做很明确的表态，但就像说这个蓬佩奥他就说，这个其实中华民国台湾早就已经存在，就是一个独立的国家。美国有表态一个，就是美国不承认台湾的主权属于中华人民共和国，这个有。他只是说。没有明白说台湾的主权是归我美国了，我说他只是不要这样讲，或是归中华民国吗？他不是。他也没有说不归中华民国，他只说台湾的主权不归中华人民共和国，这个有啊、那个就是在六项保证里面，你去看哈，其中有一条在讲到主权的地方，就这样子，就是美国不承认，其实是不承认，从来没有承认过台湾主权归中华人民共和国，这个没有啊。那以前跟中华民国有邦交的时候，那你归台湾主权归中华民国，这个美国也应该没有讲出不一样的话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这个意思就是说，那个中共在对内交代。准备对美国做一些实质性的让步，然后呢，那个宣称在台湾问题上面得到美国的积极回应，有收获
平衡一下，有个下台阶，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，他在对台独势力叫做对他所谓的台独势力警告，我现在很忙，你不要给我蠢动，不要惹我，意思是这样。台独这边的话，听到他讲美国讲这个话，对不对？可能会稍微收敛一点，这样的话台湾这边不要冲的话，那中共那边就不需要回防台湾这里，他可以专心去应付这个俄国啊、美国、欧洲啊，去玩玩那边。台湾这边的话，不用让他那个分忧啊，后顾之忧，有后顾之忧。他等于在警告，你看美国没有支持你们的，你们不要再轻举妄动了啊，这个意思是这样，对台独这边有一种隐性的一种震慑作用。但中共所谓定义的台独，几乎台湾99%的人都是台独，所以这个效果应该不太好。不，这是另外一回事，就是说你们现在这个时候不要惹事，我现在在忙着处理那边啊，美国、俄国，就你们这个时候再给我惹事，我还要来处理你这边，对吧？那不是比较负担比较重嘛？所以是明明就是他在惹事嘛，对。不，他现在是被惹事，现在是人家对他施压，他在应付，疲于应付啊，就是因为俄国要他支持，他不给支持，然后他给一点点支持，然后美国也不爽，俄国也不爽，他现在是两边得罪，你知道吧？所以他现在很头疼，等于说让，宣称拜登有这么讲，事不一无意啊，表示拜登还是挺我的，你们台独势力小心一点啊，就这个意思，就是不要在这个时候惹我的意思了哈，这是第二个，第三个。利用美国现在在对付俄国，削弱俄国，那将来中共会得到一个很大的战略利益。这个是从毛泽东时代以来一直在追求的，叫做在社会主义阵营里面取代苏联当老大哥。现在俄国走势力国力走下坡，越来越严重，对不对？然后将来在社会主义阵营里面，连俄国都倒向中共，依靠中共来支撑的话，那中共无形中就完成了毛泽东没有完成的任务，成为社会主义阵营的老大哥。到时候俄国只能靠他，只能把石油啦、那个天然气啦、这个农产品啦，甚至于军火啦，只能卖给中共。然后呢，还拿人民币，所以到时候中共就印人民币就好了，从俄国那边开始收刮他要的东西。就打的算盘是这样。对，就是自己不用被制裁之外，还可以把俄国压下去。所以呢，对中共来讲，他可能也乐见俄国被美国、欧洲啊修理得七零八落，俄国那个疲软的结果，他真的经济上、金融上只能靠中国嘛，啊，然后呢，他只好拿出他的看家的东西，压箱的宝贝拿来跟中国做交易嘛，那这些东西恰好是中国要的嘛，就中共需要从俄国拿到能源供应、粮食，对不对？还有军火嘛，这些恰好是中共要的嘛。那中共可以给他民生用品嘛？因为俄国没有制造业，几乎没有制造业嘛，很多那个民生用品的话都好，设备等等可以跟中国买，所以将来将纯粹就经济金融演变下去的结果，俄国会变成中共的附庸国，那中国就没办法，就变成社会主义阵营的老大哥，然后他要背起什么？背起俄国、伊朗、北韩、委内瑞拉，然后美国就是要他背到背不住，啊，是这样子。那石板先生怎么看？怎么说？我觉得，但这个四不一无一啊，就是实际上台湾媒体有两种声音啊，一种说，你看只有在新华社上说这个拜登，美国从来没有说嘛，美国只是重申了这个对中国这个问题的立场。我觉得就是中国这么说，那么美国呢没有否定，这个基本如果中国完全是。没有，美国完全没有这个意思，中国完全扭曲美国意思发表出来，美国会出来开记者会说订正嘛，所以双方有一个暗默契，就是说这话就当你说过，但是美国也不承认也不否认，就是有这么一个交换了。我觉得呢，这场谈判呢，就是说美国是赢到一部分里子，中国赢到一部分面子，然后呢吃亏最大的是俄罗斯，然后台湾的好心情受到的一点影响，心情受影响，心情受影响，实际上是没有破坏，但是说你拿我的事情，你们两个台湾人毕竟心里不高兴嘛。当然说这个台湾的好心情，从那个拜登上台以后的心情，好心情就已经没有了。不过台湾的外长是有强调说，美方有这个三次的向台湾简报拜习会的情况。对对对，就是实际上美国并没有出卖台湾啊，就是美国的政策是没有动的，没有动的。但是说毕竟自己的事情让人家两个没关系的家伙说来说去，这个心里不舒服嘛，这有一点点影响。但是说呢，影响其实不是很大。那么
中国呢，美国是要什么呢？美国是我觉得是两个，一个是呢，如果中国真正的介入这个乌克兰战场的话，会给美国添上很大麻烦，但是我认为不会扭转战局了。这个给你先微警告一下，你不要轻举妄动，把话先放在这里的话，中国会有所收敛，这是第一个美国得到的，这样的话乌克兰的压力会小一点，这是第一个目的。第二个目的呢，就是说啊，即使说完以后中国也一定会支持，他们是这个没办法的这个，但是在支持之后，那好，我跟你说过了，这是中国最爱说的话，叫勿谓言之不欲也嘛。我说过了，你明明说过你在犯，对不对？将来我制裁你，我有理由了嘛？有正当性。对，有正当性了。所以说我美国把这个话说到了，美国外交上就赢了。他以后这个外交上可进可攻，退可守，有很多自由方面。那么作为习近平来说呢，我觉得习近平更着急，就是说，很明显乌克兰这场战争俄罗斯是打败了，就是怎么说呢？中国再打台湾，就是我认为习近平的抽屉里放着好几套这个武统台湾的方案，一看这个仗打完以后，这方案全作废了，没办法打。就是说现在不是传统战争啊，有什么经济战、科技战、资讯战、外交战，所有东西弄在一起的话，这个远远超过了他们现过去预想的东西。所以说他的作战计划要重新拟定，然后还要准备，我想至少要五年十年的时间。所以五年十年之间他是不可能打台湾了。在不可能打台湾的情况之下呢，他最怕什么呢？最怕这个英勇的俄罗斯人民，这个乌克兰人民打倒侵略者之后呢，台湾人受到鼓舞，对不对？台湾受到鼓舞，因为最近好像台湾民意基金会的调查，台湾支持台独的已经到54%了嘛。那么这个受到鼓舞，台湾的这些台独势力可能会这个抬头。另外一个呢，这个在全世界，比如像这个立陶宛，那是挺台湾的，这次又挺乌克兰。哎，把俄罗斯打败以后，这个立陶宛等东欧国家、波兰这些国家，那我们继续挺台湾，对不对？他们挺上瘾的，就是继续挺台湾的。这国际社会也有个挺台湾的大浪潮出现的话呢，这个习近平受不了，所以他又拿台湾没办法。而且这个一旦这个声浪起来怎么办呢？先把拜登找来，然后让拜登呢给这些人泼盆冷水，就是你们脑子先冷静一下。我觉得习近平他，然后呢，他通过拜登把这个四不一无一说出来之后呢，他赶紧做大内宣、大外宣，然后台湾也有一些媒体配合。这样的话呢，至少就是说你们冷静一下，这个拜登那个美国不支持你们，你们不要想太多。哎，中共一直很担心这个所谓的和平演变嘛，对，就是担心说我的这共产制度那么多的问题，对，那现在才说哦，美国不寻求改变我什么之类的，一直讲一直讲。这也是，就是说至少他拿这个话，但是这话有用没用呢？其实也是没有用的。中共现在把这话当宝贝一样嘛，就是说你看都说怎么样，对不对？很多年以前，台湾过去有个总统叫陈水扁，他说个四不一没有，那中国根本不理他嘛。就是说这个话他觉得有用的时候就拿来到处用，他说这话他不相信的时候，那陈水扁确实当时很有诚意的嘛，2000年就认识的时候，我说四不一没有，中国就要什么听其言观其行嘛。所以说我觉得这个时候他需要宣传，就拿这个事在大做文章。这个等于说呢，这个一场会谈各自表述，每个人各取所需啊。当然说我觉得最惨的是俄罗斯啊，俄罗斯在战争开始之前，2月4号习近平普丁到北京去见了习近平，当时拿到了很多的支持俄罗斯的承诺了。这个承诺的话，我觉得俄罗斯当时他觉得，哎，我打乌克兰几天可以干解决问题，国际社会要制裁我，制裁我的话呢，我不害怕，因为我自己，俄罗斯是最能扛得住制裁的国家，因为他的粮食和他的能源都可以自给自足嘛。然后他说，我自己你不怕吗？我有吃的，我有能源。然后呢，我没钱怎么办呢？全世界去年12月先去的印度，又去了中国，全世界2亿人的大以上的国家都说买我的能源啊。那你们都制裁我不管，我他们俩买就够了。所以俄罗斯本来打得挺好的算盘，结果没想到呢，这个乌克兰陷入泥沼之后呢，中国很明显就是说他不想承诺答应那么多事情了。这顶多就买你一点点，做够意思就。所以说，等于说，习近平某种意义上是把普京出卖的。是，哎，吴老师，我补充一下，我们看一下所谓的四不一无一，你把那个文字调出来，等于说什么？就是美国讲的不打冷战啊、哦，不那个推动和平演变啊、哦，不搞围堵，
好，然后不支持台独，然后那个没有无意跟中国发生冲突，然后这些话全部是反面话，全部是外交语言，就是美国在做的事情，他说我不做。那上面那几个事情，全部那个所谓四个不，全是四个 yes 啊。不过从一个角度来看是说，因为中共主动对台湾跟国际做嘛，所以美国其实某种程度上其实这几年来是被动回应嘛，被动回应，那唯一就主动出招了。不是，我是说实际上美国在做，实际上美国在对中国打新冷战，实际上美国还在继续努力要推动和平演变，改变中国体制啊，实际上美国在围堵联合盟友对付共同对抗中国啊，中共对不对？那实际上美国在越来越实质支持台湾的独立地位。我说四个不，其实实质上是四个 yes。然后外交语言说四个不是这样，我在说这个，所以美国的话要反面，美国在做的事情，他跟你说他没在做是这样的，所以我们碰到这种外交语言的时候，有时候不要被他表面上哈那个给忽悠过去了，要看看实际上是怎么回事。实际上你看说无意同中国发生冲突，其实经济贸易金融哪个地方没有发生冲突，科技都是嘛。不过我自己是觉得那是比较防守的反击了。这是我自己的看法。我是说哈，这个外交从外交语言来看，美国人说的话，或者中共说美国说了什么，这些话你要几乎都要做反面解读。是这样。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呢，请留言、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并开启小铃铛。那么感谢各位呢长期对我们的支持，新闻大破解团队呢将持续为您制作更优质的节目。